中国泉州的副美将来台湾照警，佮拍算参加白沙屯马城庄，外界批评这是中国挑战出头。美中贸易谈判结束，美国甲中国扣税145%降到30%，中国甲美国扣税125%降到10%。菲律宾其中选举，马克思家族和杜特地家族对峙，有2间投票所传出枪案，上无2个人死亡，8个人重伤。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新闻世界通》，我是蓝英姿。新闻头起先来关心一则意外的消息。伫咧斯里兰卡有一台公车并落去山坎，造成21个人死亡，35个人重伤。而且这台公车超载甲70位乘客。目前当咧调查，看是驾驶的问题，还是机械各样。意外发生了后，大批民众伫现场用照料方式，将受伤人用坦克放出送入救护车。这个事故发生伫礼拜2的透早，一台由国营公车营运载满70位乘客，明显超载20人的巴士，为斯里兰卡南部朝向地开往中部，经过科特马来西亚停山区时，无驶离并落山谷的地方，造成公车解体分离，超过1半座椅轰动杯，造成严重的死伤。Tahu pirsa ruhal katakan Latina, ruhal mama lekat kata kanu dah hadar dene ruhal katakan Latina namte dah hadar dene ke tatke tram bar patla naikin kata mai 受伤的人中包括巴士驾驶，也毋过一位坐伫巴士头前的查甫乘客，拢无受伤，幸运逃过一劫。伊表示，迄当时巴士向倒边去，司机伫驶弯的时阵失去控制，车才会落入去山坎。斯里兰卡定发生致命的交通事故，伫山区搁较定看，关键就是粗鲁的驾驶、甲道路真下、欠维修等等。好佳在地审的民众伫即摆的事故发生了后，随即赶去现场协助救出掉伫车内的民众，才无互死亡人数继续增加。警方目前当咧厘清，这件意外到底是驾驶疏失，也是车辆机械故障所造成的。公司新闻张惠敏编译。那就是因为前2天上大雨，苗栗62线大湖乡的路段，今仔中昼有几粒地石头连落来，上重的有100吨遐重，2台轿车、1台乌多摆去互陷着，拢总2个人受伤。这条往泰安运站区上主要的车路暂时袂通。比一个查甫人关出真济的大石头，为边部连落来上大一粒大约有100吨。为空中看连续的大石头挡路，顺利通往苗栗县泰安乡温泉区的交通断站。惊险通过的驾驶好佳在无去夹着，也毋过落来小地石头也像落石头雨，夹着2台轿车、1台机车。我们一经过下车，4个都被吓到脸惨白了，整台车都报废了。车顶冒落的前后挡雨玻璃吹起刷灰，黑色轿车迄当时开伫中方，头前骑机车的人快速通过，虽然和细粒石头攻着，也毋过无大碍。后壁这台白车有2个人受伤。驾驶座那个是男孩子，状况还 OK， 副驾驶的呢，那个一个女孩子呢，稍微有点受伤。患者医师签署胸口疼痛及右腋下挫伤，由大湖911送往大千医院救治。乡公所无排除落石是最近连日落雨所造成，已经通知厂商去疏通道路。是因为昨天下大雨，连续下大雨，所以石头松动。另外，伫南投县仁爱乡到89线内行产业道路，也因为连日落雨，大规模放弃。即摆落雨造成2个所在崩塌，其中一个土石坎伫大路交通断站。从昨天下午下到凌晨大概5点6点就停了。8、9线这边到目前为止连小车都还没有通啊。当地村长讲，也有其他道路会当驶，只是时间爱用得搁较久，也较歹行。12早起，天气已经出日头，包厢当然努力抢通道路。公司新闻采访报道。中国泉州副美将用祖庙的名义来台湾照警，团讲有去30外间庙，甚至拜会里长。本地阁拍算要参加白沙屯妈祖西庄，讲要甲白沙屯束缚食咱豆腐，引起外界批评，认为中国猎武统战。中国利用民间信仰渗透台湾，接款国奖，包括招台湾人去中国参香，甲信众洗脑被统一，或者是推动姊妹仔庙争取信众对中国的认同，用是新连续办祭祀甲宗教学术会议，向台湾的分灵庙颁发官印甲证书，讲这两化宗教拢是共一个源头。不过，若要认真讲，中国的宗教拢是统战暴力馆，并无真正的宗教自由。因咧讲的祖庙，伫咧较早文化大革命嘛，拢荒废了啊。即马大部分拢是后来才起的，这和本地信仰是已经无啥地带。
人头无过落大雨伫西境，红色布条写供应中国专军赴美疆小虎太虎性价莅临。西境队伍来到新北新庄万代赴美疆天价休困，气氛闹热。中国福建的专军赴美疆最近以祖庙名义来台西境，拜会各地宫庙。暗国传出赴美疆来台无经过申请，互人质疑是宗教统战。本来12一定参加白沙屯妈祖的游庄活动，搁临时取消。他没有直接跟我联络，白沙的委员工的委员给我转述了，那我当然说，那 OK， 既然宗教之礼我们就不会去区分。陆委会证实，确实无收到赴美疆申请，会清查是闪心查还是假申请。另外，针对政府专案清查军公教人员是不是有领中国证件的情况，陆委会表示，查处差不多37万人了后，2个人有中国身份证，75个人申请期短证，有协助注销身份。37万人完成拒绝，其中有2人持有中国身份证，有75人持有中国的居住证。这个数字，我想对大家来说都很震惊。2位同仁，那经过我们的协助，依照我们两岸条例，我们认为是一个特殊案件，所以他可以保留我们国人的身份，协助他已经把注销放弃了。因为某一间学校的教授，大学的教授，伊无。要教伊嘛唔做。如果他不用这个方式，那我们也会请人事主管机关继续跟他请教，他任职的消极资格有没有完成。每一次回到这里都有一种家的感觉。登记伫中国发展的艺人欧阳娜娜进前正式担任江西吉安的文化旅游大使，因为伊演过言论真一届，互人批评是配合中共对待统战，这届互人聘请赶快引起关心。是不是有涉及到这个违反两岸条例33条之一，就是任何人未经政府许可，不得与中国大陆的党政军有任何的合作行为，我们都会进行必要的查处。因为总统赖清德特别伫5日抗就任满1周年时机敏感，去世前强调，有伫中国发展的艺人选择特定的时间发表政治表态，也是出现降低国家主权的讲法，会会同文化部进行必要的查处。记者综合报道。台中一间托婴中心的托育警官涉嫌虐待，换尿珠的时阵，直接揪脚害囡仔倒向下，后哭去弄着。这个托育警官粗粗鲁鲁，初步调查有7个囡仔受害。市府当咧调监视器，若确定有考到囡仔，上当会罚业者和托育警官虽然60万，另外卖下令停班。细汉的托育人员一手揪一个囡仔，看起来揪甲真强，到边家准备替囡仔换尿珠啊，不过伊却直接甲囡仔的脚揪怪，囡仔因为安尼倒向下，摔到头壳，倒伫涂骹的查某囡仔，敢若1岁8个月，读台中市丰原区一间托婴中心，家长看到画面真心疼，囡仔也陆续出现身心状况。是我女儿都是半夜会咳嗽到会吐的这个情形，就连我昨天我抱她，她会突然间的跟我说她怕。托婴中心证实讲，代志发生伫今年3月19到20，不过一直到4月底，内部稽查监视器画面才发现，主动申报社会局办理，细汉的托育人员有合格证照，已经伫3月底离职。我将了解，大约有7位囡仔受害。到我们看到监视器的部分，他们才开始就是有不当对待的部分。对，他刚开始就是只是对小朋友比较冷淡啊，可能就是不抱他、不秀他这件事。监视器也翕到有坐伫囡仔座椅的囡仔，和姓陈的托育人员大力害。小儿科医师警示讲，2岁以下幼囡仔脑部肋骨都还未发育完全，动作严重可能会造成内出血死亡。若无活尿，也是食袂落、爱困、头顶情形，都要马上上病院检查。他们颈椎的肌肉还有这边整个关节的部分也都还没有发育的那么成熟，所以其实在被摇晃的过程中，还有可能会造成非常大的伤害。说如果严重的时候，就有可能会有出血之类其他的问题。后续若查证属实，社会局会依照《儿童及少年权益保障法》裁处新台币6万元以上60万元以下的罚款。家长决定对姓陈的托育人员提告。社会局是表示，当咧调案发前后30天的画面比对，若调查了是属实，会当依照儿少宽法对托育人员和业者分别罚6万到60万。情节严重，会当下令停班，并且公布名称甲负责人的名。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垦丁国家公园的梅花鹿，当年4月到6月，这鹿角会落落来，常常游客好闲来捡，不过就要设置这是违法的。
因为伫咧国家公园任何的花草甲动物，不管是你要来捡还是办，拢会当依照国家公园法罚你3000块。公路啊，用落架弄对方。逐年4月至6月是台湾梅花鹿落架的时间，有爱人啊伫社群平台分享因最近去屏东垦丁捡落架，搁甲炸转厝的经验，伫网络引起议论。上面有看见，可是那边就是属于那边国家公园的嘛，就不应该拿。草埔啊规定的梅花鹿，上显目的就是公路啊头壳顶的落架。伫社群平台敲找捡落架，会发现一寡分享捡落架的经验文章，大部分地点拢伫垦丁，有大部分的人认为落架是家己落落来捡转厝，应该无违法。毕竟是国家公园的，里面的东西应该捡回来都是违法的。鹿角也是掉在那里，让它就是可能通过一些别的生物的一些相对循环，让它自然降解出来就好了。垦管处提醒，伫国家公园特别景观区、甲生态保护区，捡也是采集任何动植物，会当依照国家公园法裁罚3000块。会查清楚大部分的人捡的地点，确认是不是违法。捡拾鹿角也涉及到生态保护区自然资源的维护。视同是一个采集的行为，需国家公园同意，违反的依国家公园法，可以处以3000块的罚款。垦丁梅花鹿因为保育成功，族群持续增加。垦管处强调，任何动植物危害拢属有生态系统的一部分，应该留伫原地。提醒游客来国家公园的时阵，除了脚印甲花艺，唔通留也是炸走任何物品，以免触法。记者综合报道。今日有啥物重点新闻？来看美国驻首韩国的空军基地，顶礼拜6礼拜办航空展对外开放，所有2个台湾人违反规定偷窃美国的军机和设施，去互逮捕。当咧调查因看监视间谍，咱的外交部有请代表处提供协助，确保因2人的权益。为着要鼓励使电动车达到零碳排放、能源转型的目标，目前电动车是免纳燃料费的。不过，这燃料费主要用途是维护车路的品质，所以上近2030年开始，电动车嘛爱纳这条钱。有立委就建议，这名就爱改做公路管理费。美国药品介绍和别国比起来是贵要5倍到10倍。美国总统 Trump 宣布要签行政命令，把处方药的介绍抬3成到8成，预计这联邦医疗保险会当省几纳兆美金。继续来关心国际新闻，这美中贸易谈判结束，发表联合声明，双方要伫咧刷落来90天内调整关税。美国对中国扣税对目前的145%降到30%，若中国对美国扣税是为125%降到10%。美国财政部长贝森特昨日伫瑞士日内瓦的记者会，首先感谢瑞士安排美中贸易会谈，各处伫重大进展。双方伫会谈中表达互相尊重的态度，根据双方共识，同意伫刷落来90日内，各调降115%的对等关税。We have reached an agreement on a 90-day pause, and substantially moved down the tariff levels. Both sides on the reciprocal tariffs will move their tariffs down 115%. 美中各自调降115%的对等关税了后，美国对中国商品关税，包括香港甲澳门地区，会为目前的145%降到30%；中国对美国商品的关税，会为目前的125%降到10%，将为5月14起实施。根据美国白宫甲中国商务部伫昨日所发布的声明，美国会暂停甲撤销4月初2、初8甲初9对中国商品加扣关税行政命令，那中国也采取相对的措施。We enter into a 90-day pause period for negotiations, which both the Chinese and the United States are very committed to. And the Chinese on their side also go down 115% to 10%, and they remove the countermeasures that they have in place. 伫采取这行动了后，中美会建立机制，继续针对贸易关系进行协商。中国代表犹原是国务院副总理何立峰，美国代表也是财长贝森特甲美国贸易代表戈里尔。协商会当伫中国、美国也是双方商定的第三国进行。不过，贝森特昨日也强调，美国对中国因为无积极打击毒品芬太尼原料流入美国，另外提悬20%的关税犹原有效。不过强调北京方面展现出积极合作的态度。
世界贸易组织 WTO 秘书长伊维拉在伊指出，美中的贸易谈判代表向前行出重大一步。WTO 希望对未来是一个好现象，同时也强调，当前全球局势紧张，这项进展毋但是对美国甲中国，对全球拢真重要，包括真侪上脆弱的经济题材内。公司新闻警官请编译。菲律宾今仔日办期中选举，会当讲是百姓对总统前3年的表现来投票，嘛是3年后总统大选的准备战。自从前总统杜特地去予国际刑事法庭逮捕了后，这两大政治家族马可仕家族和杜特地家族的竞争就愈来愈激烈。现任总统小马可仕想要透过这届选举展现家族的影响力。那副总统萨拉伊家己因为台铁案甲因老爸的代志，这家族面临生存的危机。因为外界普遍认为，这马可仕家族是较我美国的，杜特地的家族是较我中国的。未来倒一边掌权，卖牵动地缘政治的版图。虽然警方有全力动员维安，不过今仔日是有2间投票所传出枪案，尚无2个人死亡。虽然大选前几个月，菲律宾就严格禁止枪，甚至选前全国禁酒，并且派出16万警力来维安。但是选举日暴力枪击事件也是发生，画面当中枪声一直飙。这是鲁宋岛北部一个名声真臭的选区，去年年底才有几万名参选人互人杀死。那南部的内角罗斯岛也伫选举日这天发生开枪的事件。除了用暴力杀人解决政治纷争的地区以外，菲律宾大部分的地区投票拢是照拼照行。超过6800万的合格选民，伫37000外的投票所，可因尚未遴选了后，把选票投入今年才启用的自动算票机，手载个稳油墨就完成投票。Napakaraming tao po. Wala na tulakan pero napakasikip. Mahirap pero kinakaya para lang may boto kung sino dapat ibotohin. Nandito po ako kasi gusto ko makaboto. At para sa akin po, importante po na makaboto ako kasi po gusto ko makadagdag sa ikagulungan ng Pilipinas. Kasi po kung hindi po ako makaboto, sayang naman po yung chance. And karapatan po natin lahat po yun. 这场期中选举会当讲是菲律宾未来之战，除了众议317席全部改选，还有地方首长、甲议员17000外的职位。上重要的是参议院计共24席的半数，12席的改选。这12席毋但是大家拢要抢的，也是马克思家族甲杜特地家族拼死决战的关键。今年2月，前总统杜特地的查某囝现任副总统萨拉杜特地和众议单休。这站单休案伫7月要送参议院表决，所以参议改选的12席当中，杜特地的阵营若准会当争取到9席，有可能会保掉萨拉杜特地的副总统大位，甚至会当拼2028年的总统大选。不过，根据选前参议的民调，排名前7个候选人都是总统马克思的人，代表萨拉杜特地目前是较占输面。值得注意的是，因为危害日累罪。伫荷兰海牙接受国际刑事法庭 ICC 审判的前总统杜特地，伊的名也出现伫加州大本营菲律宾南部纳保市的市长选票顶面，而且毋但一个民调显示杜特地的赢面真大。千里之外参选的杜特地，若准会当抢回纳保市的市长宝座，敢会当宣誓就职，会成做菲律宾政坛一个重要的重点甲变数。公司新闻洪如梅编译。关心俄乌战争，德国、法国、英国和波兰这4个领袖向罗西亚发声，希望停战30天，若唔就要扩大制裁。罗西亚总统普京是伫接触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来会谈，不过外界是认为这场谈判罢免是超别好势，无结果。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在伊表示，希望甲罗西亚双方12日开始停火，然后伊就会去土耳其伊斯坦堡甲普京面对面的进行和平谈判。Україна давно це пропонує. Партнери пропонують. Увесь світ про це каже. Очікуємо на ясну відповідь від Росії. 泽伦斯基甲普京顶一摆面对面的会谈，是6年前伫法国巴黎为结束乌克兰东部战争所举行的4方和平会谈。这摆伊斯坦堡和平会谈的契机，也是欧陆国家领袖施压所促成。德国、法国、英国、波兰4个欧洲国家领袖7月头一摆伫基辅向罗西亚提出32无条件停火，若无就会采取大规模制裁警告。普京的回应是双方跳过停火协议，直接面对面和谈，也佮讲会谈的宗旨应该控制消除冲突的根源。
美国总统川普在伊伫社群媒体发文，呼吁乌克兰应该随同意就结束大屠杀的可能性展开谈判。那安尼，欧洲领袖甲美国才会当看正方有所回应。Мы настроены на серьезные переговоры с Украиной. Их смысл в том, чтобы устранить первопричины конфликта, выйти на установление долгосрочного, прочного мира на историческую перспективу. Не исключаем, что в ходе этих переговоров удастся договориться и о каких-то новых перемириях, о новом прекращении огня. 不过，实际情况是各方拢认为，这场会谈成功的几率是真细，因为双方的有色立场差距实在上大。像陆方坚持爱考虑无方处理的2022年协议草案，甲乌克兰1/5领土和陆国掌控的事实，几乎是坚持回归1991年的领土边界线，也就是陆裔族群占多数的欧东地区、克里米亚岛，拢是乌克兰领土的一部分。公司新闻王慧文编译。2025年万国设计周有不少台湾人拢参加展览，展示台湾多元的文化。来看有推广茶文化的台湾人，介绍台湾泡茶方式，佮有台湾和泰国之间茶米贸易的历史。透过文化交流，让台湾徛起伫世界舞台。2025年万国设计周有真侪台湾人参加展览，台湾茶文化推广者郭顺尧就是其中一位。伊伫万国开一间专门介绍台湾茶的茶馆，国家边爱发展中药房合作，设有汉方元素的茶，甲泰国人介绍台湾茶的特别风味，把它发展成一个走读的导览之旅。无论是泰国人、台湾人自己能够再次去重新回忆以前那一段台湾曾经出口很多茶叶到泰国的这段历史。台湾自日本时代开始出口茶米去泰国，到即马伫万国的老城区也是能看到台湾茶。万国的有机茶园自1890年伫咧福建开始，成立万国式销售店，二战结束了，也伫台湾的大稻埕开店。即马也搁伫咧万国卖台湾茶。郭顺尧带游客伫老城区探索这段历史。越在地越国际，那我个人是非常深信，因为我觉得唯有我们先了解在地，我们才有办法去推广国际。另外，伫咧万国活耀华日落的商户内，路边挂的拢是当地居民甲泰国艺术大学学生共同创作的手工歌灯，也搁伫咧社区内面办跨东南亚的设计师论坛，台湾7点零贵舞派甲指导教授共同规划。贵舞派也策划另外一项展览，福福永续。伊伫泰国几多年啊，接触真侪东南亚的华人，因到即马也搁保留老一辈的华人文化，所以邀请无同国家的艺术家，甲因的成长经验用嚟作品。然后我在泰国还有就是马来西亚这些年遇到这么多华人，其实我后来觉得他们也是一样嘛，他们讲的是下南洋。对我来讲，虽然是时空变换，然后空间的维度也变换，但是讲的是同一个故事的。伫咧万国设计周，甲台湾茶文化，一个华人的文化融入设计，也和无同文化伫咧无同的城市之间交流，和泰国人看到台湾的多元面貌。公司国际记者牛德山，泰国万国采访报道。有科学家发现乌猩猩的卡树根发出亲像广告的声音，利用节奏，互同伴知影因互相伫咧什么所在，甚至隔1公里远嘛会当听到。啊，若无共地区的乌猩猩，伊卡节奏听起来嘛会无共款。听到同伴叫声了后，这只乌猩猩也以叫声回应，刷落来做出卡树根的动作。科学家发现，心灵中的大棒根都是非洲乌猩猩上好的天然鼓乐器。因收集371条影音来做分析，发现乌猩猩毋但是卡手溜达的鼓手，而且无共地区的乌猩猩传达的节奏甲旋律也无共。So one of the rhythms is something we call isochrony, which is a regular, it's a bit like a metronome or a ticking clock. It's a very regular beat. That's what chimpanzees in West Africa use. Chimpanzees in East Africa are using long, short intervals, sort of, beat, beat, space, beat, beat, space. 也毋过，乌猩猩卡树根并毋是为着音乐创作。科学家认为，其中有像无须秘密共款的秘密，毋但有个别的特色，而且向同伴传达所在位置等丰富信息，连伫1公里外远的所在也听会到。So they have a lot of flexibility in their drumming, and it gives them lots of opportunity to encode all kinds of information on who's drumming, where in the forest they are, what their activity is. So it's a really rich way of communicating long distance for them. 也毋过，乌猩猩是安怎会捌卡树根发信息嘞？
这是因天生的能力，也是学来的。伫掀开因结果的神秘辨识了后，看家会进一步深入探究，黑猩猩无互人知影的一面。公司新闻张回编译。感谢你收看今仔日的新闻世界通，我是陈怡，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